赵敏山给摘了。哎，还有啊，赵家已经准备办喜事了，订的酒楼就是孟小山开的。哎，你不是和孟小山熟吗？你问问他，肯定比我清楚。先不跟你说了，回头再聊吧。那行，再见啊，提前过年好。过年好。天长地久，却终要走散。等到慢慢放下抵抗，任时光流转，不曾想爱情不是历经磨难那么简单。我们等到剧情反转，还保留期盼，站在你不在也留不住泪的夜晚，街角的路灯途经的暗淡，一切太晚。